将军从刽子手刀下救了一个乞丐，不曾想20年后乞丐建立了一个大帝国。众所周知，孟子记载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饱其身，心浮乱其所为，所以动心忍性，增益其所不能。白无出公卿，没有谁的人生是一帆风顺的，人生在成就大业之前一定会经历一番磨难，这是走上成功的必要条件。只有那些敢于直面人生风雨，接受命运挑战的人，才会苦尽甘来获得最后的成功，最终增长才干和智慧，积累丰富的人生经验，将自己的生命大放光彩，走上人生的巅峰，建立不朽的历史功绩。此人就是明朝的开国皇帝朱元璋。我们知道，说起中国历史上的布衣皇帝，或许只有刘邦和朱元璋人了。虽然从严格意义来讲，刘邦反秦起义的时候是一个四世挺的警长，类似于现在的一个县级公安局局长，但是刘邦和朱元璋两个人的经历却十分相似，两个人都是白手起家，经过南征北讨浴血奋战之后，打拼出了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，都开创了一个盛世帝国。而又以朱元璋个人的经历作为传奇，朱元璋出生于元末乱世一个十分贫穷的农民家庭，他的祖祖辈辈都是农民，他的父亲名叫朱五四，是李主家的一个佃户。朱元璋有兄弟姐妹5人，不过这些兄弟姐妹大部分的都饿死了，小小年纪的朱元璋太早的饱受了人间的冷暖和世态的炎凉，为了能够继续生存下去，朱元璋决定前往黄教寺出家当和尚，就是希望能够有一口饭吃。然而很快朱元璋就意识到了一个严峻的问题，即使当了和尚依旧也没有饭吃，因此朱元璋在寺庙里面当了一阵的和尚之后，又开始选择当了乞丐。朱元璋当乞丐的这些日子里面，丰富了自己的见闻。由于连年不断的天灾人祸，全国遍地都是反抗暴元的农民起义，不久之后朱元璋就收到了一封20碗白汤和给他寄来的一封信，信中参和希望朱元璋能够前往军营投靠自己，一起参加到郭子兴反抗暴元的起义之中。朱元璋在看到这封信的内容之后，犹豫再三，最终还是决定投靠参和。然而当朱元璋一个人爬山涉海，不远万里来到安徽的亳州城，准备参加郭子兴部队的时候，却发生了一件让人始料未及的事情。原来当时郭子兴的部队正被元朝军队围困，士兵离散，人心惶惶。对于朱元璋这么一个天外来客，很多义军将领都将朱元璋当成了元军的间谍。就在朱元璋快要被开刀问斩的时候，恰巧被巡防的郭子兴看到。郭子兴在问清了事情的原委之后，发现朱元璋眼神坚定，没有丝毫恐惧之情，而且体型魁梧，异于常人，就想朱元璋留在了自己的身边当了一名亲兵。历史证明了郭子兴无意中从刽子手刀下救出的这个乞丐，就是那个在20多年反元起义过程中一步一步发展壮大，办臣有量，灭张事成，以及推翻暴元的七步一地朱元璋。朱元璋从一介布衣摸爬滚打了数10年，最终建立了一个盛世帝国大明王朝，而这个王朝也被后世誉为中国历史上最有骨气和血性的王朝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